我关掉空调，我家鸟的反应。天天开空调多费电啊！我给你买了电风扇呢。咱们好好说话，我还做了冰棍给你降降温，里面我还加了蔬菜，营养又结束，够凉够香够上口，香菜冰棍。来吃一口嘛。别着急呀，那咱家不是还有冰店吗？一条都不了。好了，不逗你了。知道你穿的羽绒服很怕热，夏天开空调，电费是一大笔开销。今年趁国服换了这台美丽酷省电 Ultra， 它是超一级能效，打开酷省电模式，厉害扫把加持，愈用愈省电，用多少省多少电费，在 AP 上都能看到。770立方米的大循环风量，房间几分钟就凉快，四维控风也不怕把小鸟吹感冒了。最近还有京东的50电费补贴，记得领哦。结果第二天早上。